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吉的频道。又回到了我新的影片啦。那如果那些还没订阅我的频道，记得去订阅。那今天我们所装的机的 spec 的话也是非常的高啊。那现在我就来介绍它的 spec 有什么了。CPU 的方面呢，我们就用最新款 AMD Ryzen 7的2700。Motherboard 的方面呢，我们就用 ASUS 的 ROG Strix B450F Gaming。我们用的 Graphic Card 呢，也是现在最新的 RTX 2060。牌子的话，我们是用 Zotac Gaming。RAM 呢，我们就用 G.Skill 的 Trizon Z RGB 8GB DDR4 3200 MHz。那 Storage 的话，我们就用 Seagate Barracuda 的 1TB 7200 RPM。Power Supply 呢，我们就用 Superpower 的牌子600W Silver Echo 90 Plus。那这个 Power Supply 呢，也是拥有 Silver 80 Plus 的 Certificate， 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 PSU。那 Casing 呢，我们就用 Segotep 的 Lux 2，也是一个非常出名的一个牌子。那前面呢，它是配有3个 RGB 的风扇，12 cm。我们装机的影片就开始吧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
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按赞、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。那如果你们想跟我装机的话，可以在我的 YouTube channel 频道的右手边有一个 List Your Build Here， 那点击那里呢就可以和我联系啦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啦，也谢谢大家一路来的观赏，我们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